兄弟们看好，这一段听一下。私、ドーパントなのかな？就是有比较严重的电流音嘛，就是那个提取玩具音效里面会那个控低不好啊或者什么的之后，就是芯片的底噪啊就会产生一种电流音。然后 AU 的处理方法呢，就是点这个视图，打开显示频谱，就是这一圈东西。然后你可以看到很明显的一个激突的范围，就是在这个10K 赫兹以上。这一部分呢，基本上就是电流音，咱们圈起来听一下。对吧？就是那个玩具芯片电流的底噪，稍微拉一点。OK，然后咱们 delete 把它删掉，再来听一下。私、ドーパントなのかな？私。就是这样子的话会把高音稍微删掉一点，所以呢，要酌情的调整一下那个范围，高音部分嘛，所以删掉了之后它就会闷一点，然后就少删一点，就效果就好一点。私、ドーパントなのかな？这个就差不多了。OK，兄弟们。ただでは済まないよ。